欢迎回到我们的课堂。下面呢，给大家讲站的链式存储。如果用线性表的链存储来模拟站的链存储，那么需要过两个难点。第一个难点是怎么样选模型，选什么意思呢？这个难点。假设是一个线性表。写在这里，红色标注。你先不用考虑投啊，投不投都无所谓了。假设这个线性表是这么搞起来了，现在呢，你要把它变成一个站。言外的意思说，你是让它从这边开口。还是从这边开口。言外之意是说，你是从这里边操作这个线性表好，不涉及到大量元素移动，或者是便利，还是从这地方好啊？刚才我们分析了顺序存储，用做足来模拟站的时候，在这个地方好。顺序存储，线性表的顺序存储来模拟站的时候，站时，在尾部添加，在尾部添加或者是删除元素，不会涉及到硕族元素的大量移动，不会涉及到硕族的元素大量移动，所以呢，在后面好，是吧？在后面好，这是我们已经达成，我们也是这么干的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再看。看下面这个话题，线性表的顺序链式存储来模拟站的线性存储，是吧？不就是话题吗？然后你看怎么好啊？从左，从前端好还是右端好？前端。还是后端，前端，端点，三，这前端还是后端好啊？哪个好？你们猜猜，分析不能猜。假设在后部啊，假设像顺序存储那样，从后部来模拟一个站，相当于这么做了，是吧？那么你插入一个元素，因为线性表是单向的，如果在这个位置删除它，是不是你要从头部便利啊？是不是要从头部便利找到它以后把它给干掉？这样的话是不是存在一个便利的动作啊？因为线性表是单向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啊，还得待考究。假设从这个地方了。再重新画。假设从这个地方，从这个地方删除一个元素，正正好好链表的头部只在这个位置吧，所以说不需要便利了吧？你看是不是不需要链部了？不需要便利了。所以说呢，如果是用线性表的链式存储。来模拟站的线性存储，我觉得用这个方向就比较好，就是它，是吧？你别开了一个口，就不会了，明白意思吧？你看啊，那好了，你怎么模拟啊？这么模拟，创建一个线性表，相当于创建一个站，往线性表里面插入一个元素的时候，相当于在头部插入。再插入元素的时候，再从头部插入，
再插入一个元素的时候，再从头部插入。如果在删除一个元素的时候，相当于把头部的元素给干掉，相当于一号位置变成零号位置，二号原来的二号位置变成一号位置，不这样搞定了吗？这么样来操作这个线性表，你会发现就避免了大量的便利吧。所以说，如果用线性表的链式存储来模拟栈的线性存储，那么选择这种开口方向就比较合适。这个思想异常重要。这样它的是吧，你插入个表再头部插入嘛，这样的情况也是一个栈。你看这也满足先进后出的原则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开口方向变了，你别把自己给变晕了。所以说这四种开口方向都给它摸了一遍，你看吧，都摸了一遍吧，摸了一遍。OK， 结论很简单，回去再思考思考，你就把这个元素节点往里面插插插出来出来出来，这个过程自己一琢磨不出来了嘛，对不对？这是第一个难点。还有第二个难点，我们知道按照我们原来线性表的测试案例这里边啊，我们找它测试案例啊，这不是集中测试案例吗？当时我们说，如果是想把老师节点插入到线性表里面，需要在老师节点里边包含一个 node 节点吗？请问如何把一个栈的业务节点，这是栈的业务节点吧，转化成一个链表的业务节点，是不是这里边还有一点门道？怎么样把一个四边形转化成一个这么一个椭圆形的，是不是相当于什么呢？相当于外边的栈的业务模型是四边形，你怎么样把这个业务节点转化成栈的链式存储的链表的业务节点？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午分解。好，就讲到这里吧。